在的政府应该要很惭愧谦卑的道歉，要很谦卑的反省，而不是在那边狡辩。当疫情最严峻的时候，民间企业不管当时的鸿海郭董或者是台积电，实际甚至有很多民间的善心人士都要捐赠疫苗，当时的政府的态度是多么的冷酷，多么的无情。而挡疫苗成为事实，这已经是全民皆知的。今天不管郭董讲的或者是民众所得知的，我觉得现在的政府应该要很惭愧谦卑的道歉，要很谦卑的反省，而不是在那边狡辩，甚至在那边抹黑。这个时候你还要跟全民辩解吗？当失去 人命的时候，当全民最危急的时候，当时政府的官员的态度嘴脸历历在目。所以这样冷酷无情的政府，这样软弱无能的政府，只有靠我们大家团结一心，只有靠我们2024年用民主的手段，大家投下神圣的一票，让我们总统能够重返执政，国民党在立法院能够过半，才能够真正展现民意，才能够带给台湾温暖光明的未来。我们一起加油，一起努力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